庄子简朴的一生。庄子姓周，宋国蒙邑人。他一生没当过什么大官，在家乡曾经出任管漆园的小吏，生活贫苦。其实他如果想摆脱贫困也不难，因为他学问渊博，德高望重。但他终究选择了逍遥自在地过生活。庄周借米。在家乡，庄子是个管漆园的小吏，辞工之后生活困苦，常常有一餐没一餐的。这一天，庄子家中的米缸又空了，他只得向监和侯借米。大人，近期我的手头比较紧，不知您可不可以先借我一点钱？这个嘛，不然这样，等我收了税钱再借给你好吗？刚刚在路上有一条鲫鱼向我呼救，请给我一升半斗的水，我快渴死了。于是我对他说，不好意思，我正要去南方游说吴王和越王，等我办完事再引来西江之水解救你好吗？没想到那鲫鱼气愤地说，我只需要一升半斗的水就能活命，你却讲出这种空话来，等你引来西江之水，我早就进了干鱼铺了。及时伸出援手真难，不借就不借，何须假仁假义，不帮忙就不帮忙，何必说些冠冕堂皇的借口。其实能在关键时刻伸出援手最重要。我们可以想一想，在说了这则讽刺的寓言之后，庄子还能借到米吗？别抢我的耗子。庄子的好朋友惠施当了梁国的宰相，庄子前去拜访，有人故意挑拨说，听说啊，惠宰相的好朋友庄周要来探访哦。我看呐，这个庄周表面上说是来探访，实际上有可能是为了夺相位而来的。对，我也听人说过啊，庄周可有才华呢，我看夺相位的事八九不离十。惠施心里不安，于是下令搜寻庄子，但没有寻获。庄子却在这个时候大摇大摆找上门来，一见面庄子便对惠施说，哈哈，说我要夺走你的相位，我告诉你一个传说吧。据说有一种凤凰鸟，它们从南海飞向北海，累了只在高高的梧桐上歇息，饿了渴了只吃干净的竹米，只喝清甜的泉水。一只叼着腐烂耗子的猫头鹰却盯着飞来的凤凰怪叫，别抢我的耗子，别抢我的耗子。甲之熊掌，乙之砒霜，你要的未必是我要的，毕竟人各有志。庄子把相位比作腐烂的耗子，再次显明其志向的超然高尚，飘逸不凡。愿意活着。楚威王听闻庄子博学多闻，并要求两位大夫带上千金聘礼，到宋国把庄子请回来担任卿相。两位大夫到了宋国，瞧见庄子在河边树下钓鱼，他俩恭敬地说，庄周先生，我们大王请您帮他治理国家。庄子头也不回地边钓边问，听说主国太庙供着神龟，我想问你们，请问那龟是愿意死了被尊供在堂上呢，还是愿意拖着尾巴在泥里爬呢？那神龟当然愿意活着了。说得好，你们走吧，我就乐意拖着尾巴在泥里自由地爬，才不愿意被装进井河里供在堂上呢。
逍遥自在地活着最难得，在庄子眼里，不自在地活着和死没有什么不同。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庄子于是退隐于江湖之外。相对，魏王仰慕庄子的才学已久，于是特别下令召见他。这一天，眼见这位眼睛里闪着睿智之光的学者，竟穿着一身破衣烂鞋来见他，魏王很困惑。庄子呀，您的生活何以过得如此潦倒啊？我是穷，不是潦倒，我是生不逢时。生不逢时？对，生不逢时。那什么状况算是潦倒？什么状况才算是生不逢时呢？这里头的是非、美丑、好坏等，可有一定的标准呢？大王，人爱吃肉，鹿爱吃草，猫头鹰爱吃鼠，谁能知道哪个味道最美好呢？人睡在湿潮，地会腰疼，泥鳅转在烂泥里却很舒服，人爬在树顶会害怕，猴子却很自在，那么究竟什么地方最舒服呢？这我可不太清楚啊。哈哈，是也是非，非也是是，万物的性质和存在是相对的，因此也就是没有是非、好坏、美丑的标准。庄子的褴褛形象挑战了魏王对学者的刻板印象，因此说他潦倒。一般人如我们有更多的刻板印象，但切记先入为主的观念并不是判断事物的唯一标准。为思，通天下。